去户外的肥皂，不要只想着洗手。小哥将肥皂磨碎，装进瓶子里，灌入灯油，搅拌均匀，这样黏糊糊的东西十分易燃。户外可以快速引燃篝火。将加热的螺丝刀烫进肥皂里，顺着孔洞插入一根麻绳，点燃就是一个照明蜡烛。获取光明的同时，还可以加热食物。小哥还有新想法，切碎的肥皂混合润滑油，加热添水融化，装进糖果盒里密封保存。户外挖出一点，涂抹在鞋子上，在油脂的覆盖下，鞋子不容易被打湿，轻微涉水一点不是问题。还可以清空一个罐头盒，塞入木屑按压紧实，融化肥皂混入一点润滑油，浇灌进去就是一个新的燃料。户外加热食物十分方便，